各位观众，我变成了方块了，我现在大小只有五。哇，那边有一颗超大颗的方块耶，我等一下一定要变得跟它一样大，比它还大啊。那要怎么把方块变大呢？是要吃这些方块吗？我可以吃吗？不行耶。那小的呢？哦，只能吃比自己小的方块是吧？好，再吃再吃再吃，现在大小十了，我吃这个。哦呦呦呦，越来越大越来越大了。好，把这些方块吃一吃吧，这边好多哦。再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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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哦，四四了。再吃再吃再吃，越来越大咯。来来，这边超多的，全部吃掉吧。然后那里有一个空中飘着的方块，那什么啊？那可以吃吗？我们过去看看吧。然后怎么感觉我现在速度变慢了？难道是因为我变大了吗？来，再吃再吃再吃，这边的方块都被我吃光了，是不是？感觉前面比较多啊。来，我们过去吧。旁边有一个大小200多的方块，我可以吃它吗？来来，不要跑啊！哎，等等等，它比我大啦！吃一点，吃一点，吃一点！哎，不要，完了，它比我大啦，我会被吃掉啊！不要 ，OK， 这样我比它大了，可以吃了吧？可以把它吃掉了吧？不要跑！哎呦，哎呦，后面有一个彩虹方块，不要啊！救命啊！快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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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点吃，快点吃啊！要被吃掉啦！快快快！啊，490！哎，不要不要 ！OK OK， 他卡到了，他卡到了。好，这边很多可以吃，快点！吃到变得比他大，就可以反杀他啦！他不放弃，一直想要吃掉我。哇，被吃掉之后要重来呀、啊！我们来看一下商店里面有没有可以加速的。我这边呢，更快的速度要花99 RB。哎呦，超速哎！买个超速好了，来吧，购买。哦呦，速度变得超奇怪的。好，这样子我就不怕被吃啦。哎，这边方块全部吃掉。哦，前面有一个大小200多的方块，来，我们来去吃它。我现在速度那么快，我成长速度绝对会比它快的。来来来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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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变得比它大。啊，破百了破百了破百了！他想吃我哎、欸！不要啊！他没氪金应该追不到我吧？有距离有拉远吧？该不会他也有氪金吧？怎么感觉他速度跟我差不多快啊？不行啊！快跑！快跑！快跑！咦，他不放弃耶、欸！啊，没有没有，他速度应该比我慢啊，有渐渐在拉远了。来来来，吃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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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来，前面有一个大小100的，吃它！不要跑，吃我身体的一部分！有了，吃掉了。大小、哦、比前面那个，哎、欸，等下等下，跟前面那个差不多大，完了，后面有一个超大的，不要啊！呀，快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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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、哦，好，而且有柱子啊！哎，这个人哇，孩子在想办法比我大哎、欸，不行不行，再试再试，好，可以反射。有咯，吃掉咯，大小到了1300多了，变得超大的啦、欸！吃前面那一个好了，1200、1300的，我现在1400了，来来来，过去吃它，你已经被我聚集了，不要跑！呀，快点快点快点，快点过去啊 ！OK OK OK， 到旁边了。他、啊、不知道我要吃他吗？他没有要跑的意思哎、欸！有他发现了，他发现了，他发现了！你可以跑得过我吗？我可是有氪金的哦！有越来越近了，越来越近了！欸、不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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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没有注意到的大小比我大啦！
啊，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，我一定要复仇啊！他大小已经4000多了，哎，我办法追上他吗？哎，是前面那个格子方块吧？不要跑啊！呀，这边都没有一些小方块可以吃，追他的话，我成长速度就慢下来啦。我们从旁边吧，从旁边这边有方块的地方，边追他边成长。哦，有了，吃掉！哎，后面有一个人想杀我啊！跑啊！哦，有机会可以反杀他吗？快点，快点，再多吃一点！快快快快快！我要超越他啦！快点，再给我更多翻越了，超越了！哎，没有！呀，跟他差不多大！哎，有，超越了！吃掉哟！大小2400多！哎，再继续成长！我一定要复仇啊！哎，前面那两颗方块在互相厮杀，哎，啊，我要复仇的对象是他后面那一颗啊！哇，他把另外一颗吃掉了，他现在变得超大的，他大小7000多，哎，呀，快点快点，我一定要追上他！啊，这边这边，前面有一颗800多大小的、啊，来吃它，来吃它，来，我有两颗哎，这两颗都把它吃掉吧。要跑、哦！哎、欸，他们结合了，结合了还是没有大颗啊！吃掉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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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呀，快，不要跑！哦呦，吃掉了，大小5000多，还差那个7000多的，差2000多啊！不行，我一定要超越他，而且他现在很想吃我哎、欸！呀，啊，我知道，我知道有个方法。不然就这样啦，我借氪金买这个大小10000490R，来吓他，来了，购买，来啊！我大小15000多喽，他一定吓到啊！我怎么突然变那么大？有了，吃掉了，复仇成功了。我现在大小23000多，超大一颗的，啊，旁边这个小颗的也被我吃掉好了。来来，我来看一下，我现在是哦，我全是武器第一名，有了，达成今天的目标了，这个世界上最大颗的方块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如果大家喜欢的话，记得帮我点个喜欢，也欢迎大家订阅我的频道。那我们下次影片见，大家，拜拜。